乡亲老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台湾新闻台，我是面站为民继续来关心这个 COVID-19 咱的这个疫情啦吼。今日是新增加这个一例境外移入无任何的这个本土案例，但是咧，顶礼拜咱嘛看到讲吼，拜一甲拜五咱拢看到讲是无本土案例，不过就伫咧拜六吼是一口罩，咱看到讲吼规个这个群组大感染啦吼。咱看到讲一口气是增加这个4例本土案例，尤其伫咱讲吼这回这个桃园部的病院感染事件出现头一个这个死亡案例啦吼。咱嘛讲，伊是按这个907例啦吼，伊就是咱讲的治病护理师吼，伊这个大家啦吼。啊，因为咧，伊过去有这个慢性病也好啦吼。1月28出现镜头，1月29咧，咱采检了后，咱就看到讲随来过身去啦吼。所以咱讲，就是头一个咱讲吼隔264天，佫出现着这个咱讲全台湾的这个第8站的这个死亡案例啦吼。尤其咱嘛讲着吼，避免着疫情扩大，其实有真侪人寄望啥？寄望咱的这个预防车会当来到咱台湾吼。所以咱嘛看到讲吼真正这个预防车来到台湾吼，头一批咱看到讲群组感染，亲像讲桃园部的病院，这个医护人员会使先来用到。所以讲啥，咱看到讲联合国病原问题，伊讲啥2月测试到10万剂这个 Pfizer 预防车会当来到台湾，但是咱嘛看到讲今日这个指挥中心是透早10点半就开记者会来否认这款这个报道啦吼。这个但是中伊讲吼，这个世界预防车供应吼，即阵咱会当看到是乱啦吼，真正乱。所以咱看到吼，这个假消息还是讲假信息会影响到咱讲谈判这个力头啦吼。目前无取到 Pfizer 这个预防车，另外吼，这个报道内底嘛写讲哇，什么这个航空公司啊，吼会当来去配送啊，这嘛是咱讲这无影无食的这个代志啦吼。所以咱讲预防车交货时间嘛无确定，当咧拍拼和世界各国吼继续来去谈判啦吼。另外，这个报道嘛讲到吼，这个真侪错误的代志，讲吼，这全台湾都65万的这个医护人员吼。其实咱嘛看到讲吼，要保护的其实这个职业有登记的吼，敢若33万人吼。总是讲大家嘛真关心着讲这个预防车买这个进度，但是咱看到嘛是以这个指挥中心讲的为准啦吼。另外，咱看到讲吼，避免着这个咱讲佫有这个群组感染的这个事件来去发生啦吼。所以讲吼，这个医护人员的这采检非常的重要，但是咱嘛看到讲吼，台北市医师职业工会吼讲啥，真侪当人伫咧等待采检的这个期间吼，颠倒吼爱靠薪水来请这个病假啦吼，所以讲吼，咱嘛看到讲工会就呼吁讲，哇，这款的这个配合防疫政策，你讲这个倒贴薪水真正无合理啦吼。但是中今日嘛讲吼，真正咱看到讲靠薪水真正是无适当吼，所以咱透过今日节目，咱就好好来讨论这3个主题。现在邀请节目顶3位来宾，第一位咱们邀请医师洪明佑，大家好。第二位咱们邀请台北市医师职业工会秘书长廖玉文，大家好。再来，咱邀请台湾大学公共卫生学系教授陈秀熙。为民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是啦吼，大家拢真关心着讲吼，咱讲着拜六这站，咱讲吼群组感染伫病院内底，来到这个家庭内底啦吼，其中佫有一个是死亡。今日好哩佳在是咱讲无这个本土案例，但是有一个吼，伊佫是吼过去伫咧日本，来到台湾了后，这个确诊吼，嘛是讲伊是伫日本有确诊一摆，伫台湾佫复阳，这款的这代志吼，咱等下好好来讨论。先听主管陈时中安怎讲？就是有一例新增的境外移入的个案从日本入境，那总共在隔离的那4337人那医院里面146人，那不过医院这里没有计算，我们已经解隔离了396人396人。那社区的837人刚才讲过，就是有关于那个276人的检验是275人阴性。那在回溯这部分现在总共居家隔离是3354人，那这里面陆陆续续在采检，那到现在为止那个采检的结果有出来是1825人那都为阴性。现在看到讲吼，这张图啦吼，咱嘛讲到这个1月30时阵吼，真正佫惊台湾人一摆啦吼。安怎讲咧？咱讲吼，迄天吼，小连续是4例咱来产生啦吼。咱尤其看到讲吼，这个按863例吼，这个医护人员治病了后，咱本地有看到2站的这个案例吼，864、865啦吼。咱讲吼865，之前咱讨论过，这个摩斯巴加还这个咱讲餐厅的这个员工吼，因爸爸吼嘛治着病吼。另外小连续咱来看到讲吼，买手啦吼，有3个案例伊佫产生啦吼。咱讲吼这个大家官啦吼，尤其咱讲吼，这个另外这个查某的吼，讲伊这个大家拢小连续治着病，尤其吼嘛是来确诊了后，
同工就来死亡。另外一个案例就是咱讲吼，这个案908例啦吼。这个案例嘛是一个指标的个案。安怎讲呢？咱讲吼本地吼，想讲哇，伫咧桃园部的病院，伫遮院内感染，就挡伫遮就停止啊。无想讲吼，伫咧咱讲要清零的这个过程当中啦吼，也是讲吼这个运送这个患者这当中，如果吼逼出另外一个群聚感染的这个情形吼，尤其咱看到吼，这个部分是伫另外一间的这个医疗机构啦吼。这两个吼，咱讲群聚事件安怎去看？首先，咱先讲到吼头一个这个咱讲吼，伫咧步入桃园病院确诊的这个部分吼，安怎去看咧？是，其实吼，阮若医师要看吼，其实毋是看讲几个人啦。OK。其实是爱看几个分叉啦，吼，叉出去到底有几对。几群啦吼，所以其实虽然讲4个人吼，但是伊其实拢是共一个家庭内底。OK。所以其实这阮是较无遐尼惊遐，而且伊毋是讲搁拖出去一代又一代，迄变做阮的疫调要追踪的较困难。伊个匡列隔离的人就搁加足多。等到伫共一个家庭内底，其实这就是一个亲密接触啦。OK。所以我要讲的就是讲，阮一直讲的就是这个武汉肺炎，伊袂吼。一个人拖一摆啦，伊嘛是爱一个人拖2个、3个、2个、3个，安尼一代安尼拖，除非讲你是安尼家庭就群聚的，是，所以莫讲伤惊遐，讲足侪人是毋是失控？其实无失控，无失控，也是控制伫内底啦吼。是，但是咱讲安尼，这个隔离政策到底有需要改变无？咱有看到讲台北市这个政府啦吼，因讲吼咱就爱吼。咱讲有人治着病吼，就卖伫这个家庭，然后尤其咱看到即回拢是家庭内的这个群聚，然后就是讲吼，若是真正有隔离，还是讲要隔离的人，伊就爱吼离开伊的这个家庭去隔离。安尼这个措施，咱个先请教授啦吼，安尼措施有伊的这个风险伫无，还是讲真正较好？我是感觉这个这个迄个前期的事件吼，我是感觉是对全世界的角度来看是一个真正常啦吼。OK。因为吼，咱必须要承认啦吼，过去这几年来，这个病毒一直在改变啦。所以今仔日你看这新的病毒造成的这群聚感染，当然也是伊的传播速度本来就较紧啦。所以这伫防疫顶端本来就较困难。今仔日较不幸就是讲。咱过去其实咱嘛有讲过啦，就是讲你若是家庭内底，有人伊有去互传着的时阵，你内底人，你若有糖尿病还是慢性病这伊佮加上伊年岁较大这不幸的代志，因为咱过去拢知影嘛，是，伊即个年纪较大的人，有慢性病的人，你差不多变做重症，拢差不多2倍到3倍，所以咱今日看到这是一个其实是。过去就知影的代志，伊当然伊的传播的速度嘛是较紧啦。我是感觉讲，当然咱即马就是讲过去啊，伊即个病毒后摆的传染嘛是一定拢按家庭开始群聚，然后然后病院的感染。所以这要如何因即马即个新的病毒来做这代志？其实家庭本身的相处，佮伊的迄个防疫的措施拢会改变啦。是，因为咱袂使干那讲去想到干那即个大人水安，还是讲洗手，安尼尔，环境消毒这嘛介重要。所以家庭这可能咱来个思考，因为经过即个，我看即个群聚的代志，我有2点爱个补充，就是讲，你看大部分的家户感染拢出来 ，OK， 比咱过去。搁较上搁较大呢吼，所以这就是表示讲，咱咧家中咧相处的时阵，咱的防疫的迄个方法吼，可能有一点嘛是有一点较心态有一点松懈，因为久来无。所以我感觉这个案例，互咱台湾人有一个感觉，就是讲，咱会拢互咱警惕啦，病院的措施也好，民众的措施也好，伊会升级啦。升级了，毋则会讲去预防即嘛新来即个病毒来对抗啊。这其实是一个好代志啊。所以大家听笑讲，今仔日台湾收到即嘛会当收到遮尔好，其实这 case 来讲，这是难免的代志啦。OK， 难免的代志啦吼。但是讲吼，真正的这个真侪医护人员的权利吼，伫即回咱讲疫情内底吼尤其重要吼。咱嘛看到讲吼，真侪医护人员是守伫咧这个第一线吼。即阵咱看到讲其实咱这个玻璃啊，或是讲其他这个
病院内底拢有家己这个春酒的这个做法，但是这个春酒的做法，都应该会影响到咱讲医护人员真正辛劳的这个部分所以咱继续请教这个学问其实咱初步先带观众朋友过来了解，其实咱头拄嘛讲到为什么特别避免这个菌株感染嘛？这个咱讲这个医护人员一个一个叫去互这个采检也好啦还是等待采检结果都要先去用靠薪水，这是什么款的道理啊？好，今仔日早起，阮甲台病院企业工会，阮有宣布一个咱调查的结果。咱发现讲有足侪医护人员因为因应这个暴力桃园病院伊的院内感染的事件，足侪医护人员伊就提高警觉，家己自动自发去采检。伫咧等待采检的结果出来进前，差不多是2点钟至24点钟。OK。这个期间呢，伊若无经过感染科医师的认证，伊是袂用登去上班的。OK。所以伊甲自主健康管理无共，伊甲徛家隔离嘛无共。伊伫即个模糊地带，伫即个状况内底，咱就发现讲有足侪病院伊会用，你有劳基法，我互你一半的薪水。你若无适用劳基法，就参像足侪私立病院的主治医师，伊无劳基法的保障，那安尼你请假的时阵，你就是靠迄天全部的薪水。咱咧看是感觉讲这足无合理的，因为大家拢是自我警惕，大家拢是为着要防疫哦，为着防疫来去主动去做这个采检。但是病院的做法，咱是感觉讲足无合理的。有影病院的这做法啦咱讲会当互你靠薪水去这对咱讲这个权益的升等，真正有影咱嘛看到讲，陈时中部长啦，伫咧下早时伊就讲，哇，这安尼真正无适当尤其咱讲伊是采检，为着要防止着咱讲病毒搁传落去，搁活落去啦意思你安怎看咧？若是你因为去采检去用靠薪水，会大吧？其实钱这个问题一直是一个防疫啦，不管是要讲专责，还是无要专责医院，还是讲，因为你像讲无专责医院嘛是共款啊。你医师若是你无法度互伊钱来做一个取代，这个薪水的取代，伊若是去照顾这个有新冠肺炎、武汉肺炎患者，伊病院敢有法度互伊莫搁去做其他的代志。OK。你若是无安尼做，伊就要为着医院内底运作，伊嘛是爱去看会诊，嘛是爱看门诊。是因为这就是无法度嘛，即马健保就是你爱用量爱出来嘛，你量无出来，你就无钱嘛，无钱你病院要运作落去。所以其实足侪问题拢是牵涉到这个经费的这个制度啦。所以其实像这分仓分流，阮即马嘛是无法度做了就好。所以其实是足侪人伫讲这个经费给的问题啦，所以其实这嘛是看出一点最重要的部分。有影，咱继续请教教授啦咱头拄讲到亲像这个医师咧去用靠薪水的医护人员去用靠薪水，若是讲真正的，就是有这个医护人员为着不爱用靠薪水，我有镜头我就莫去看，会造成什么抗泡？我相信，因为咱的国家其实咱的医疗制度一直拢咧改变啦。其实咱实施劳基法这嘛是无几年所以我感觉把这个问题甲反映出来，因为是真好的代志啦。因为这对医护人员来讲是一种保障。我是感觉有代志都要甲反映出来，希望会当甲这个制度会改善。因为你新冠肺炎这件代志嘛是新发生的代志嘛，所以伊无法度去考虑到你采检时间。迄个时效性甲实现性来，甲伊的工作做连结的时阵，甲加上讲伊咧专责的工作来做连结制度来讲可能就是爱个从传染病防治法重新再检讨这个地方。OK， 我是感觉安尼啦。法来开始做检讨。行政院这边，我相信大家嘛是爱来讨论这个代志，因为这对病院来讲是一种上大的保障。因为你今仔看到咱的经济代志来讲的时候，咱的检讨其实这是其中一项。因为你若无法度保障这个人，以你做这个防范措施来说，伊就失去了伊的信心，甲伊的
伊的迄个伊的耐心的时阵，那安尼当然咱的防疫措施都有破口嘛。我感觉这甲提出来是足好的代志啊，我相信咱的政府会去检讨这个代志。有影啦吼，所以当这个医护人员还是失去信心吼，对着这个咱讲政府还是规个这个体制啦吼，真正医疗吼会伫遮吼出现一寡这个可能较危险的这个所在吼。其实咱嘛有看到吼，头拄啊这个这张图啦吼，若是讲台北市联合病院啦吼，因这个是请公假啦吼，啊另外吼。台这个病院吼，因是爱请这个病假啦吼，所以有当时还佫要靠这个0.1这个部分吼，真正是真无合理啦吼，啊，其这个私立病院这个部分，咱佫请这个学问甲咱补充一下。好，今仔日透早指挥中心开记者会的时阵，这个阮的部长伊就讲，扣薪水是无合理的，啊，咱是感觉讲吼有这个。部长的体谅，咱是感觉足欢喜的。但是即马内底，阮即马有听到讲马街医院，因为即个记者会，因为阮今仔日有宣布一寡代志，伊要来研议取消即个扣薪水的做法。啊，咱是感觉讲肯定医院安尼做。啊，另外我要甲大家报告的代志就是讲吼，因为今仔日咱。即马已经有2个部立病院的医师，伊去感染到即个 COVID-19 即个病毒。咱就去检讨讲，即马台湾因为有超过90%的即个医师，伊无落去发的补偿。OK。所以伊的即个感染隔离的时阵，确诊隔离的时阵，伊是。有可能是无薪水，阁无补偿的。OK。啊，伊虽然有劳保的补偿金，但是敢若7成。敢若伊的积聚的7成。OK， 上悬的这个7成上悬积聚的7成。OK。啊，咱2年前，阮的行政院甲阮的卫福部有一个医疗法的草案。伊迄个医疗法的草案就是讲，若是有医生，伊即啊在。伊的迄职业灾害的补偿金，会用15万的薪水去做即个相关的计算。OK。所以咱嘛是即马爱伫咧即个节目，呼吁讲，即个医疗法的受雇医师保障专章，伊互即个私立病院甲。足侪公立病院的即个医师，伊有15万的即个劳工退休金，以劳工退休金的积聚，毋是以劳保的即个45800的积聚。OK。所以这个伊的这个基础是无共款，伊的基础是无共款的。啊，即马阮有一个草案，伫咧行政院还未送到立法院。是。所以咱也是爱强调讲，若是伊无较紧送去立法院的话，伊的发生一个状况就是讲，咱即马有足侪兼职的医师，伊伫咧足侪无共的即个诊所甲病院做工课。你若是伫咧第一间病院投保啦吼，煞伫第2间病院来去感染，安尼就无补偿金。安尼就无补偿金。嘿，即马的状况是安尼。啊。试过去兼职打工的医师是足侪，所以因签的这个合约是委任还是合伙这个约，因拢无这个劳保的补偿金领领。安尼真严重呢。所以咱嘛看到讲吼，其实这个咱讲吼，伫咧第1间病院啦吼，看诊投保拢伫遐，啊，煞伫咧第2间服务的这个病院，尤其咱讲吼，即阵。兼职的吼，做 part time 的这个部分，然后这个医师是真济啦吼。啊，到底咱讲是安怎赔？尤其咱讲吼，疫情也三无头涨吼，无看到这个天光的迄一日啦吼，所以这嘛是互咱讲吼，行政团队也是讲吼，规个这个卫福部来去做一个较长的这个思考啦吼。啊，但是咱嘛来讲吼，这个预防车到底什么时阵会当来啦吼？其实大家嘛是真期待，尤其看了咱讲吼，这回这个群组病院的这个感染了后啦吼，大家拢希望讲。医护人员是毋是第一批会当摕到？啊，咱今日嘛不讲吼，这个2月测试吼，有影大家是迄种期待的心理，但是卫福部因嘛有因的苦衷啦吼，尤其咱面对着吼世界各国吼，伫咧预防下这个竞争也好，还是讲吼对看吼有一寡
压力，和其他咱讲吼，伊放射这个生产的这个团队也好，公司也好啦吼。所以咱讲吼，这回卫福部陈时中部长是郑重来去声明讲啥？咱讲2月初4无去顺着什么外交管道啦吼，才去取得这个 Pfizer 这预防针先做来听。避免这个以讹传讹那所以很紧急的来召开这次记者会。指挥官陈时中拜一早起亲身召开记者会，是为着要背回某一个媒体，讲台湾已经透过外交方式，摕到10万外重的辉瑞武汉肺炎疫苗，而且2月初4就会到台湾。陈时中表示讲，台湾也未摕到，目前正在拍拼当中。确定没有拿到这10万剂的疫苗。那至于各方的管道我们都持续努力在进行。陈时中表示，目前也未收到任何疫苗抽签的通知，若阵有数量甲时间，也会赶紧公布相关注意放射的安排作业，也请外界唔通放射放映。若阵有疫苗照顾疫情的人会当做代生，也包含着桃园病院的医护人员。还是以最高风险的相关能够照顾整个疫情的人为优先。那在这里情况下，如果在桃园情况下，那也会被考虑的。那讲到疫苗低温、血温甲配送的问题，陈时中强调讲，伫去年12月就已经启动冷藏设备、控温等等的准备作业。另外，针对某一个媒体放声放映的报道方式，也会找法制组进行研究讨论。记者综合报道。像我大家拢真关心这个预防射这个部分咱嘛看到讲真正有媒体伫放射放映，所以咱今仔看到这个记者会，嘛有人问讲，哇，到底这个一个消息一个爆出来，咱的这个谈判可能会受到什么损动还是影响啦？先搁请这个医师啦，你安怎看咧？是，其实本来疫苗就无好摕啦。OK。当然即马较侪声音伫讲，阮进前去年11月迄阵，东洋已经签约3000万剂啦这个问题啦，就是大家检讨啦。这其实是可能这段时间今年过了才来好好讲啦。即马伫防疫的期间，大家是莫乱啦大家尽量这个防疫团队就好有信心啦过去的事情先不管OK。但是我要讲的就是过来因为阮若是签约 AZ 疫苗，还是讲辉瑞疫苗，因为即马一个问题是辉瑞疫苗伊就是中国嘛，上海复星医药代理嘛，是。伊佫要求讲辉瑞爱互因制造，辉瑞即马嘛是因伫欧洲的问题制造嘛是有一个问题嘛，AZ 伫印度有一个最大的制造中心，全世界60%的疫苗伫印度伫制造，但是伊即马嘛是伊讲即马1个月的产能是6000万剂啦，所以伊希望会当伫6月进前，互因3亿的人口会当住会着，但是因10几亿的人口嘛就是就这国家即马拢伫代理，互伊技转，技术转和互伊的国家会当达伫互恁的技术来，我伫遮在地制造。中国嘛是安尼，迄个韩国甲泰国，泰国嘛是甲因技转，所以台湾是毋是有法度？因为一个问题就是讲，若是东亚国家，你的疫苗，辉瑞疫苗是讲 AZ 疫苗，因为 AZ 疫苗嘛是中国的深圳一个医药公司泰科迪做啊，若是台湾的法规无法度做，无法度进口中国的疫苗，但是这 AZ 甲辉瑞到时阵拢是中国做的，阮到底是会当进口，还是袂当进口 ？OK， 这就是一个大问题嘛，所以其实我要讲的就是讲，阮紧来讲迄个技转的问题。OK， 撇开即马，因为你要甲欧洲抢，伊的产量是无可能抢会到啊啦。伊即马欧盟已经总了足详细啊嘛，意大利嘛欠啦意大利欠，伊当限制比利时伊工厂出来，伊会当控制伊无爱出口呢，连英国都无爱互因呢。有影。系啊，所以哪有可能来阮亚洲遮？是，虽然看到讲其实伫咧这个英国也好啊，欧洲联盟也好啊，欧盟其实因咧抢预防射，对着咱讲全球这个预防射这个分配嘛是一大咱讲爱去伤脑筋的这个问题啦所以大家嘛有咱讲到底这个中国预防射到底有效无效啦？伊咱若是讲这个技术，还是讲这个政策放松这个中国预防射啦来去进口入来甲咱台湾，但是当然台湾这个声音非常的济啦嘛是这个声音。咱嘛是有这个考量伫咧啦但是咱嘛看到讲全世界伫咧抢预防射这个期间咱看到这是咧讲这个中国预防射啦这个 Hungary 先拍目前这个德国、法国、英国
吼，拢已经对咧进行了吼，所以咱看全球吼第一个拍预防射是伫咧英国啦吼，啊这个价吼是咧讲中国预防射啦吼，咱看亚洲这部分，日本、韩国、印度吼，中国拢咧拍，啊另外吼这个 Israel 吼这个部分吼，因是全世界吼拍上济吼，拍上接的这个国家啦吼，但是因其他这个边仔的这个国家吼，啊无像因吼，咱讲吼注预防射遐尔啊普遍然后另外美国吼，这个是拜登政府了后，还有吼。对去买，咱讲吼1亿剂这个预防射吼，啊，伫咧这个热人甲这个秋天进前吼，全国3亿个人拢爱去注射啦吼。另外，咱都讲吼，这个真正预防射吼，伫咧进口取得这个状况啦吼，啊，讲伤济会惊伤困难吼，啊，大家搁莫安尼为难台湾吼，接受中国预防射这个部分，如果人起来讨论啦吼，但是咱讲吼，除了法令也未来去做一寡这个放松以外，啊，中国其实啊吼。咱讲有效的能力，也是讲吼提出来这个数字，其实大家也是吼真侪疑问吼。继续，咱搁请教这个教授啦吼。中国预防射来，大家会惊啥？我想吼，对预防射，我感觉嘛是较大多啊，咱讲的迄个亲子感染。我感觉咱一定爱对这场这个新冠肺炎爱正常心态啦。想到爱正常心态，其实吼，即马预防射我是建议安尼啦。其实。即摆预防射面临2个上大的难处啦。第一个就是讲，今仔日你看到因这个预防射是毋是会当对新的病毒有效 ？OK。其实即摆除了辉瑞有科学证据了，其他的目前看起来是无啊。哦。吼啊，所以这第一个，第二个，过去咧预防射从来毋捌1年就才做出来。有影，迄个花真久的时间呢。因为拍3000个人，甲拍3万个人，甲拍30万、300万，第3期的临床试验，迄是无共的啊。有影。所以咱收到遐尼，好，咱是毋是有当时小等一下？小等一下。嘿，小等一下。当然，我赞成主持人讲的，咱今仔要买是为着医护人员啦。吼，为着一寡基础生计的人，因为伊防疫较歹做。吼，咱你若讲今仔为着全台湾，所以咱有当时吼，咱有当时会上过。迄个随波逐流的时阵吼，都会伫即个所在吼，我感觉若有所有的副作用出来吼，啊，你就感觉讲这内底对咱的影响嘛是有啊，所以两边拢爱权衡者吼。啊，我对中国这，我对中国有2个看法啦。中国的疫苗是安怎咱无法度去接受因的疫苗，毋是因为政治的原因，吼，因为中国伊用的是灭火啊。灭火的这个即摆疫苗较少人咧做，因为灭火就是用温度较悬，还是用化学甲伊减毒，伊嘛是变病毒，啊病毒就直接甲拍落去，所以副作用你后摆来看，伊一定会较严重。而且中国的疫苗较即马第3期的临床试验拢无出来，是啊，伊甲迄个俄罗斯即共款，所以咱无可能伫科学内底去接受伊即种无临床试验的物件。所以我当然赞成汪医师头先讲的，讲疫苗即马就是讲，咱今仔日流感啥拢有法度，今仔日台湾毋免阁惊讲无流感，是因为咱技术转移有法度你量产嘛。哦，这条路当然咱是一定要去做。哦，但是这需要时间。是。哦，我相信从汪医师头先讲的，我嘛。符合这条路，不过这需要时间，所以咱一定爱，咱即摆就是一定爱等黄金时机。OK， 黄金时机吼，你若问我也感觉讲吼，当对方的门拍开的时阵，就是咱开始拍预防射，拍到了为止，安尼开始省钱搁有效。有影啦吼，所以这波咱吼，咱来想清楚，忙讲我，咱即摆大家拢咧拍，嘿，啊，你有想到讲以色列拢咧拍，但是你有看伊一天嘛是够5、6千个，是安怎？因为疫苗拍的速度是甲病毒咧竞争咧赛跑嘛，所以你敢会当讲，因为疫苗了松懈的防疫措施，互遐人拢牺牲，啊，特别对这个时大人，啊，伊安尼往生去，安尼情何以堪？欧洲就是安尼，所以我感觉讲，咱买疫苗时间一定要掌握黄金时间，咱来相信咱的民众的智慧，啊，甲咱的政府的决策啦。OK 啦，有影啦吼，所以咱嘛看到讲吼，其实这个全世界拢咧抢这个预防射这个期间吼，啊，其实咱嘛是共款啦吼。虽然咱头拄嘛讲到吼。
这个过去吼，真侪预防车，咱讲吼，真侪问题伫咧吼，到底是要买中国预防车是无啦吼，伫咧进前咱嘛是搁迄句老话啦吼，就是咱讲全球，还是讲全台湾卫生习惯吼，公共卫生也是做较套牢咧啦吼。另外咱搁来讲着啦吼，若是真正讲吼，这个卫福部吼处着这第一批，咱看到是桃园有咧讲啦吼，桃园部的病院这个医师来去先拍，第一有风险的先去拍啦吼。才会咧，咱讲吼，这个医师啊、医护人员的这个权益，嘛会爱去照顾好着。有的人讲吼，这个有的医护人员人讲，我要拍第一批情形咧。咱是感觉讲吼，拍这个预防车，伊是爱看伊个人的意愿。有影。因为即马有足侪款的，即马有足侪管道嘛有足侪风声讲国产的较好，还是国外的较好。但是咱即马来看是讲吼，第一个看医护人员伊家己的意愿是啥，第二个就是讲，除了医护人员以外，咱有足侪化学兵 ，OK， 去做那个消毒作业，这个化学兵，搁有消防人员，搁有机场内底嘛有检疫官，即寡人嘛是所谓的第一线，嘛是所谓的基层，基层人员啦吼，这个做防疫啦吼，对，基层的人员，所以咱嘛是爱，唔拿协助医院内底这个医生甲这个护士嘛，爱照顾到足侪，比如讲病院内底的这个传送人员，因是负责药品的传送，负责污衣就是垃圾去的这个。隔离衣的传送，甚至讲这采检的检体嘛是因采检的检体嘛是因的工课安尼。咱是即马看到讲，足侪病伊即马有咧做相关的试验，然后也有很多的医护人员去报名这个试验，所以上重要的是看个人的意愿。OK， 尊重咱讲医护人员这个意愿吼。其实咱嘛有讲到吼，其实咱国内这个预防车这个进度，咱看到吼高端疫苗。吼嘛，伫咧即个讲2020年底时阵第2期的这个人体试验阶段吼，另外吼联亚吼是预防车嘛伫1月底有条件来去进行第2期的这个人体试验吼。另外吼，咱讲这个国光生技吼，也未找到讲上适当这个剂量吼，决议要来讲吼，要求讲第1期还有必须要定来2月甲3月才当进行着这个第2期的这个试验吼。虽然讲吼，这个各国这个拍的这个部分吼，真正拢爱去考量在内啦吼。另外咱讲吼，武汉肺炎吼，还是讲 COVID-19 吼，这个病毒效果吼，面对着这个预防车拍落去，全球内底安怎去看啊？首先咱先看到吼，这 Novavax 这个预防车啦吼，伊讲对原始病毒吼，甲这个英国变异病毒吼，差不多有90%的保护能力吼。咱看到讲对南非变种的病毒吼，比这个135因为这个效果吼，落到这个剩4成9，连5成拢无够。这个像 Johnson & Johnson 这个部分吼是剩这个5成7。另外 Pfizer 甲这个BioNTech 吼是咱讲吼落后吼其他这个病毒株啦吼。另外这个 Moderna 这个部分吼，这个美国卫生研究院吼对抗着南非的这个变种病毒吼，小可有落降伊的这个咱讲吼防护能力啦吼。所以咱看到吼，对于这个南非变种病毒。伊的效果可能会较低啦吼，这是咱看到这个咱这个病媒媒体的这个报道啦吼。另外吼，亲像讲这个美国有这个议员吼，伊讲伊接到这个驻完2社 Pfizer 预防车买手是看到成阴性，但是29的时阵来个确诊，这代表是啥物意思咧？咱等下好请教医师啦吼。另外咱看到这个美国 CDC 啊拍完预防车。一般爱需要吼，正礼拜才有法度吼得到免疫啦吼。Pfizer 会当吼预防破病，无的确会预防着感染嘛？这是啥物款的这个理论咧？是，我先讲吼，其实这变种病毒最严重的吼，这变种病毒会造成因为即摆保护力下降嘛，所以一个声音吼，我先跟大家讲，一个便当食袂饱，你若无爱食两个，吼，共款这个意思哦。即摆本来阮是安排讲要煮两个。要做2下啦吼，吼，即马新的声音出来，就是讲，因为你的保护力需要的抗体爱搁较悬，是，所以你可能需要第3期，吼，你的抗体搁又较悬，再产生这个保护力，吼，所以有可能即马做就是讲第3期共款注旧的，也是讲你若是 mRNA 迄摩德纳加辉瑞，伊会当随做新的。
第三期你来做一支新的，吼，啊，就变做你的产能本来就已经无够，大家都会愈来抢，OK，吼，都会抢这个问题，吼，啊，过来本来大家就知影讲迄个林奇嘛，吼，迄众议员林奇为虾米佫会确诊啊？这是就本来就会发生的代志，不管伊即马确诊的是新种病毒，还是我无看到伊到底是南非，OK，吼，因为南非这个病毒是你的1484K 啦，吼，这个变异了，伊的对综合抗体的效果是下降6到200倍的，下降6到200倍，所以意思是安怎？你本来自然减量的人吼，你本来有一个抗体产生啊，伊可能会当保护你，若是对本来D614G会当保护你，会当半年，还是讲1年，但是因为你的抗体是慢慢下降安落来吼，愈来愈无够，但是对新的南非病毒来讲，你可能2个月你就下降到已经无保护力啊，所以因伫迄个南非迄个亚马逊州，因就发现讲。伊本来遐是75%的人拢已经得病了，就夸张，伊已经群体免疫啊，伊无拍疫苗就群体免疫啊，吼，应该是无代志，结果忽然间因找到一个 P1 的 P1 株，伊是12月的时阵，规个疫情佫撑起来，吼，奇怪啊，佫有2次感染。吼所以这就是讲，阮本来的迄个抗体免疫的想法，吼，甲阮本来注疫苗，想说可以拖比较久的时间，本来你一支疫苗可能当冻1年2年，即马变做周期佫优短，所以其实这影响是足大，因为你的疫苗的产能，甲大家抢疫苗的状况会佫迄落，过来要讲一个就是讲，像辉瑞甲莫德纳，伊本来诱发出来抗体是足悬的，所以阮这就类似讲打折扣啦。哦，本来你95分啦，打7折了，你嘛是60几分、70分，你还及格啊，所以你嘛是有一个保护力。但是呢，其他的就 A 疫苗，还是讲其他江森，哦，因做出来，好像腺病毒迄款载体做出来，传统的疫苗，伊可能本来就快不及格啊，打个7折就完蛋了。佫较拍者落去都无嘿，是毋是就要注3支4支才有法度？所以这是足大问题，大家应该要继续观察。所以一般来讲啦吼，若是讲这个无效的时阵，我就一直拍，安尼就有效吗？嘛无一定，因为即马就是讲，即马是因为这个变种病毒，伊对旧的抗体还是有部分的效果，所以就是那个部分的效果，我们要把它抗体 IQ 较悬的 ，OK， 好，才有保护力，才有保护力。若是伊真正变了伤济，连旧的嘛无效，安就是真的要靠辉瑞跟莫德纳，因即马已经做新的啦，因真会做出来新的一起伫做啊啦，所以其实。就是大家卖循环乐是讲，我们绝对有新的疫苗啦，只是讲产量又是一个压缩啦。OK， 产量就是讲大家抢啦吼，是有影啦吼。所以咱讲继续先请教教授啦吼，面对着咱看到这个预防车吼，还是这个病毒的这个效果会拍一个这种情形之下啦吼，台湾又搁买无，这声变啊？我头先其实嘛有解说过啊，其实吼，这个预防车吼，从以前制作到即马吼。有一点吼，一直拢大家拢知影无清楚啊，就是伊拍了会当防护能力，会当防护能力偌久嘛？这从以前到即马就是一个疑问嘛。讲无一个准，无一个准嘛。是啊。所以你看英国就足聪明的啊，其实英国是安怎超买？其实英国毋是超买，因为伊拄啊开始就一个人准备5剂。哦，你去看哦，伊伫6月的时阵就讲伊一个人甲伊配5。每一人已经配5剂，所以伊表示讲伊3个月就爱做一遍，2个月做一遍，所以其实伊应该小可了解拢知影啦，所以对新的病毒、新的迄个新冠肺炎的这个病毒来讲的时阵，其实这袂讲感觉真奇怪，不过我感觉即马是安怎爱较相信讲已经做过第3期的临床试验，会遮的迄个预防车，因为伊足简单，伊的速度。伊的改良的速度比你较紧。伊即马因为伊即马已经拍的，伊甲遮拍的人吼，会抗体摕出来。哦。甲迄变种的甲伊综合做综合试验，伊就知影有效无效。所以伊的速度足紧的啦。是。所以大家也免想过烦恼讲伊做袂出来新的，但是伊安尼伊是真紧无毋对。毋过我头拄有甲讲，就2个物件，伊的副作用是介清楚，尤其是拍超过100万以上。你唔知影，第2个就是讲，伊的持续力其实伊安尼做，伊嘛毋是真正的迄个
大型的像讲第3期的临床试验，所以是不是伊的持续力要个观察，时间无够。所以疫苗唔知做一个疫苗拢要3年，就是安尼。伊要观察3年，你看 SARS 甲 MERS 甲即马是安怎？伊疫苗无法做，因为伊观察的时间爱较长嘛。啊，你即马大家拢想要半年、1年就要出来，当然这是无法度。所以我是感觉安尼啦。即马就是讲，咱咧等这个疫苗，咱就是采取。起码采取原来起码的措施 ，OK。但是咱的疫苗，我感觉咱就是要等2点，咱来等今仔日到底倒一排疫苗出来 ，OK。啊，然后利用这样去盖工技术量产，然后我们的研发还是继续持续，是，因为咱的持续不是为着今嘛，是为着将来上较远的。有影吼，就是讲这个病毒吼，暂时无法度消退，还佫有真侪步数要来去进行。我补充一个，就是讲，即摆吼，就是讲因做新的叫疫苗2.0啦吼。但是是毋是到时阵只要打疫苗2.0就会使？毋是哦吼，因为你即摆全世界主流的病毒是本来的D614G 甲英国变种，吼所以其实你本来的疫苗1.0嘛爱做，因为疫苗1.0甲2.0无共嘛。无共到时阵是2个拢爱做，才有法度。所以我嘛是讲，这就是一个产业的问题。所以其实教授讲的迄技转的部分最重要，就是是毋是这个技术吼，会当转到台湾，紧转，因为因即马就是大地就无法度嘛，可以借着这个全世界的压力的趋势，是毋是互阮有一个技转的机会？应该是安尼。是啦吼，其实咱嘛讲到这个 COVID-19 吼，这回已经拖呢年外啦吼，其实个人咧讲吼，其实咱看到其他病毒吼，嘛有咧吼，咱讲吼可能会佫有一个大爆发的这情形。即阵咱看到是咱看到啥？这个尼帕这个病毒啦吼，咱讲吼这个密报也好啦吼，过去这个孟加拉甲这个印度吼引起着这个疫情啦吼，咱讲吼这个密报这热的。污染吼可能有关系啦吼，另外，这个咱们看到讲真侪单位拢去做一寡这个研究吼，伊讲啥？当全球拢咧关注这个 COVID-19 的时阵吼，确实这个中国随时会爆发着这个尼帕这个病毒，然后引发着下一场的流行传染病吼。为什么拢伫咧中国咧吼？另外，英国吼这个 Guardian 伊嘛有讲呐，报道啥？伊讲吼，这个病毒可能引起着这个呼吸道在这个镜头吼，这个脑炎吼，佫有脑吼，可能较这个吼有一寡这个病变的这个情形吼，死亡率差不多40%至75%吼，比咱讲 COVID-19 这个死亡率又佫较悬吼。曾经上吼，咱看到这个指挥中心的伊嘛讲吼 ，COVID-19 吼病毒吼虽然发生伫其他国家，但是因随时会去做一寡这个监测啦吼，风险评估若是有发生吼状况，就会做随时的这个应变吼。咱咧关注 COVID-19 其他吼病毒是佫要咱看到继续咧传的这情形。是，当然这就是讲人类侵犯大自然的部分啦。这个有讲到因为因迄当地吼，听讲是用蝙蝠的粪便因会做个肥料啦，所以因较会接受到讲这个蝙蝠身上，因为大家知影蝙蝠身上有足侪病毒嘛，伊会共存，所以即马这个利百病毒。伊的问题是讲伊的潜伏是伤长啦，无其实照这个死亡率，若是教授来看，因工位专家来看，这个死亡率其实免烦恼嘛，因为患者得病就死去，伊就无机会拖嘛，但是因为伊的潜伏是伤长，变做互检咱的人唔知，可伊有机会搁传互别人，搁传互别人，所以其实这就是拢大家一直讲人类甲大自然的关系是爱安怎去限制你的人类的消费行为，有安怎控制，卖互大自然的资源要获取那么多，才袂讲一直去接触其他的我们未知物种、未知病毒。是，过来请教教授啦吼，安怎看这个？无啦，其实这足简单的道理啦，病毒伊嘛是跟咱人类共款啦，因为有朋友嘛有敌人嘛，所以你有看到讲今仔日咱新冠肺炎的时代，咱因为咱戴口罩，所以咱的流感拢落来。是，所以想到流感会落来，当然伊病毒都无病啊，无病哪有种？无法度修正嘛，所以你即摆看就是讲，其实我感觉咱咧较重视的就是讲，伊就是甲你讲一件代志啦，就是意思是讲其他的传染病，佫有慢性病嘛，莫袂记哩。所以想到咱今日对这情绪感染，莫想强调，拢从医院的角度，结果这慢性病人拢无去看病，佫有一个传染病佫较严重，就是你看今日印度。后摆海鸡甲库就起来啊，因为这海鸡甲库拢无要去治疗。是后摆你就看这海鸡甲库了后，世界等新冠肺炎了后，海鸡甲库起来，都搁清过来。对，这台湾你嘛知影，海鸡甲库嘛是咱过去嘛是，所以咱唔通，所以伊这你像头咱讲的迄个，这致命的嘛，所以你看伊这就敢若当年甲 HIV 甲 AIDS 的病拢共款，伊
所以伊真致命，但是伊的情绪是足长的。所以伊毋想要用注意风险，就是安尼。其实咱即摆预防针有一剂，甲这就是拢咧预防针，就是迄个载体病毒。牛津的 AD 其实就是为着要同时要对抗这啦。所以咱想的就是开始要想，对吧？我有讲补充汪医师讲的，所以疫苗咱咧注意风险，伊即摆开始做的，一项拢爱甲变做多价啦，袂使干那用一项尔。所以伊即摆，所以咱即摆就是像咱等这，就是讲吼，伊新的加入去，咱去买着迄种吼，拢全部拢兼顾的啦。哦，一兼二顾就对啦。安尼啊无你就你去买着一种的，结果原来迄种的嘛无效，安尼就无效啊。所以伊这就拢共款的道理讲，今仔日主持人你讲这个观点就是，即摆因咧。提倡就讲啊，摆咱是毋是流感，甲这个新冠肺炎这会怕嘛 ？OK， 这美国已经是形成共识啊，啊就慢慢，这就是一个气氛嘛。所以我是感觉讲，这个就是互咱一个感觉讲病毒因安尼咧竞争，互咱一个机会讲啊，咱是毋是会当做伙吼一起一并来考虑啊。有影吼，真侪种这个慢性病也好啦吼，啊过去咱讲吼，真正有人真正较罕你去这个病院，但是买手 COVID-19 若结束了哦，这个病情是毋是搁摊开吼？咱讲吼，这嘛是有可能吼。啊，地区就讲吼，全球流行的是另外一种病毒，还是讲另外一种病啦吼？所以咱嘛鼓励讲吼，真正若是讲啊，这少年帅当去做一寡这个结合，预防针头顶吼做研发吼嘛是一种方式啦吼。啊，但是咱嘛来讲吼，其实卫生习惯、卫生吼。这个公共卫生啊，伫厝内卫生其实拢真重要吼。伫咧预防车也未完全来进前，咱进前都讲过啦吼。所以咱讲吼，伫咧居家吼，个人防疫爱注意啥呢吼？到厝了后，就开启咱讲吼，这个空气，这个清净机啦吼。啊，若是你无空气清净机的，你就甲这窗门拍互开嘛吼。另外就是讲吼，这个其他吼，就是讲。入去甲处理吼，咱就甲这个吼，这个洗衫机吼，做一寡这个清洁吼，弹入去啦吼。啊，外出的下莫踏入去这个厝内底，洗头好，洗面好，洗手，咱讲吼，洗手啦，洗骹啦吼。咱讲吼，有伫咧外口这部位，拢上好做好清洁啦吼。啊，到厝就换这个，咱讲吼，洗身躯啦，换衫洗身躯。另外咧，你食的这个部分，拢爱去做吼，注重咱个人的这个卫生。另外啦吼，特别爱去吼关心着咱讲消毒这个部分，吼电脑这起步啦吼，还是讲你的这个饲的这个部分，拢爱特别来去做一寡这个消毒。另外吼，莫对这个有影啊吼去针啊，还是讲吼你要甲伊接近吼，去甲伊这个喘气也好啦吼，等等这个行为拢莫啦吼。另外莫这个吼。这个揉目睭吼，莫揉鼻啊，慢慢用手去吸你的这个喙吼，这是过去咱都一直咧强调的这个部分吼。啊，咱搁回过头来想看到讲吼，其实咱看到桃园病例的这个病院内底啦吼，咱嘛讲居家的个人防疫有影重要，但是对着这个医护人员当甲处理，吼，咱先搁请这个服务啊。你有听过啥物案例吼？亲像这部的桃园病院的这个，咱讲这个护理人员好，医师也好，当甲处理。啊，其实咧面对着有真济，咱讲厝内的人也好，啊面对着社区的人，因安怎甲看啊，互因吼避免啥物款的，莫搁讲吼，甲伊讲啊，滴滴嘟嘟也好啦吼，指责这个医护人员，你有看到啥物情形无？我有听过几个状况是讲吼，就是妈妈是桃园病院的即个护士，啊囡仔是就烦恼讲妈妈会甲迄病毒。带等于厝内底，所以伊足惊讲甲伊的妈妈互动。啊，这个故事咱听到是感觉讲足唔甘，足唔甘的，因为这个护士，特别是医护人员，伊拢知影讲吼，这个消毒的步骤要安怎做，啊，洗手的步骤要安怎做，但是这个家属也是亲人啊，因对这个病毒的这个恐惧会惊吓，嘿啊，所以咱嘛是爱呼吁讲，心理健康的这个部分，特别是即马桃园病院内底，应该要去配置那个心理师、临床心理师或諮商心理师，爱有足够的这个心理师，互因心理健康的支持安尼。啊，另外嘛是爱呼吁这个政府讲吼，这个公立病院的医护人员，因为因的薪水足侪拢是奖励金，因的这个奖励金伊的占比是足大的，所以公立病院唔那是桃园病院，就有足侪迄部立医院、部立病院内底。
这个奖励金希望讲吼，卖减发。OK。啊，另外就是讲吼，呼吁呼吁咱的政府吼，护病比的问题，一个护士要顾偌济人吼，照顾偌济病人。是。若是一个护士、一个医生照顾伤济病人，伊的医疗品质就会下降。是。啊，甚至这个咱讲感染的机会嘛会变济啦吼。医师，我简单补充一下。我简单补充一下，就是讲，因为最近采检的迄个量吼，佫冲到七八千啦吼。啊，台湾是会当一工减万外个啦吼。就阮去年就讲过啊，采检的时阵，你是毋是会当做一个采检箱？一个采检箱，卖互医护人员是穿隔离衣啊，采检一个人就爱褪掉，搁换一束啊，搁去穿脱的部分本来就是一个有风险，啊，搁浪费这个防疫物资，吼，啊，搁来其实为什么会知大家是足期待、足欢喜讲有入来啊？大家写一排啊。虽然讲大家看到讲联合报。大家就想啊，搁等一下好啊，等部长看安怎讲吼，因为讲大家习惯以前的经验是安尼啊，但是其实咧有欢迎讲，其实阮医护人员对这个疫苗是足期待，因为上好的方法嘛是这个疫苗爱先做，才有法度保护自己啊，形成免疫墙，保护家己处理的人，保护家己处理人啊，所以疫苗嘛是。也是足重要，先一箱来就好，吼，先是我嘛是安尼讲，先是一箱免10万剂啦，一箱就有够，谢谢。有影啦吼，但是咱嘛看到讲，这个风险吼，触电管道嘛有人讲吼，啊，就是这个秘密入来吼，咱讲卖伫这个放伫台面上的，啊，互先吼，即个医疗人员，嘛有即种的这个讲法啦吼。啊，另外咱嘛来讲着吼，真正的就是大家望的就是真正预防射入来。啊，对着第一线吼，先去保护啦。另外，咱嘛看到讲，全世界这个疫情吼，到当咱过去嘛讲吼，已经突破到1亿的这个人口啦吼。咱嘛看到讲吼，这阵吼是1亿289万吼，啊，全球死亡人数来到223万，遮尔啊侪人吼。咱嘛看到讲，美国 CDC 1月29是扩大强制吼挂嘴炎。使用范围吼，过去咱讲这交通工具拢有啦吼。啊，另外吼，咱嘛看到讲，伫咧北京也好啦吼，中国也好，其实咱看到这个乌龙岗也好啦，上海啦、北京拢有看到讲本土案例又搁咧抢权。但是因即阵吼采检的这个方式是啥物？采检的方式是từ这个本口吼来去做一寡这个检测啦吼。另外，因的这个指挥中心吼，咱的这个指挥中心嘛，有讲到这个本口吼，这个采检难度较悬吼，台湾未对吼，咱讲谣言的这个个案吼，还是确诊者。进行着咱讲系本口的这个采检吼，但是这个医师可能无共款的看法吼，采检是其实大家一直想讲，卖为鼻炎就是讲你来鼻炎刺激你的喷嚏的咳嗽，啊，所以对迄采检那是足大迄个风险。啊，所以他讲的一个防疫箱，还是讲韩国迄个快速迄个得来速的迄款采检方法吼，就是卖互医护人员伫遮穿隔离衣伫头前安尼，吼啊，但是这个肛门采检就是进前大家嘛有研究嘛，讲唾液采检嘛，唾液采检病毒量吼，是痰液是上悬的啦，痰液的病毒量是唾液300倍啦，所以为痰液来采检，口咽鼻咽采检上好啦，啊，但是唾液采检嘛有一个效果啦，吼啊，肛门粪便采检即马就是人的报告是讲，甲迄个痰液口水甲粪便的浓度是共款的，啊，所以其实对伊的采检的效率是。会使，啊，伊个避免医护人员采检的时阵，能够被那个飞沫喷溅的风险会当降低，啊，所以即马就爱等伊的报告出来，就讲是毋是伊的病毒学研究是真正有这个效力，有效。其实阮就爱会当采用，合理就当采用啦。嘿，卖讲是都会出来。OK， 好。所以咱们看到讲吼，葡萄牙吼，也是讲这个英国吼，拢有一寡这个新的这个措施啦吼。另外咱看到讲吼，这个嘛是防疫这个模范生，这个 Australia 澳洲遮吼，这个 Perth 吼，10个月零本土的嘛是这个确诊去用拍破啦吼。咱们看到讲吼，这个 Perth 遮吼是随风声5天啦吼。所以咱们看到讲吼，全球这个疫情遮尔严重的时阵，吼，防疫模范生嘛是有其他国家因是做一寡这个风声这个措施啦吼。不过咱个回过头来看讲吼，咱这个玻璃糖尿病院吼，这回咱讲根治感染这个时间啦吼，啊，甲咱讲2月初4，这个玻璃糖尿病院就要做一寡这个清零的这个工作啦吼。清零的工作其实是介重要，就是讲吼，即这个消毒拢做完毕啊，啊，这个玻璃糖尿病院如果要恢复伊正常，会当去做一寡这个运作的这个部分，但是也有挑战。咱头段嘛讲到，伫咧吼上新的这个案例内底，本土个案是咱咧运送其他患者。治疗病这个部分吼，拖到第2间去吼，这对清零有啥物影响？咱上尾啊，请教教授啦吼。对，我想这个桃园这个事件吼，有2个所在要注意啦吼，就是讲吼，其他的病院真正一定要提高警觉啦。OK， 哦，他拄啊 PPE 的这个防护措施吼，伫咧等
有风险的时阵吼，是要提高啦。 OK 第二个，咱嘛要注意，除了便宜了，有一寡像长照机构这种较危险的吼，嘛是要注意啦。是吼，其实以这个布头的这吼，互咱的感觉就是讲，除了提高我们医护人员对于在这个保护自己的 PPE 的做法之下，然后检测这些都应该可以适当的实施之下，是对于其他机构爱特别注意。所以头拄咧讲病院想要登去，有些囡仔会惊，其实这是阮嘛捌拄过但是我意思是讲，对于这个医院的本身如何去跟家庭相处之间有一个方法。OK 比如讲，即马若咧搞疫情的时候，是毋是用简讯？卖讲大家卖直接见面对，一段时间，较来开讲一下。我想我还是强调一点啦，就是讲，咱上不管你看的，就是佫有较侪病院会像安尼布头的亲子感染，但是我感觉是袂啦。OK 因为即马大家有咧做啊，伊匡列这居家隔离，扩大啊啦吼。对，所以咱一直咧讲是这波的感染是咧讲这波的感染。OK 当然，你若拖去别的病院、甲别的机构了，当然伊的风险就悬起来。OK 但我感觉这个可能性伫这波了，可能大家会改善啦。有影啦吼。其实咱嘛咧讲吼，其实是毋是要成立一个咱讲专职的这个病院，还是讲吼，亲像咱讲中国安尼做一寡这个封城吼，咱讲甲所有的设备拢甲迁出来啦吼，这是，那是大量感染的时阵，当然因为确诊的人不怕确诊的人然后其实迄《Nature》的杂志内底就讲啊，你重复感染人少于1%啦，确诊人比较不怕确诊的所以那是真正大量传染，专责医院会当互这确诊的人缓假，离社区比较远一点，离这些脆弱住伫病院内底的患者，会当搁较远一寡，就较袂有即届即个状况。关注感谢咱这个经理吼，今日非常感谢三位来宾，嘛感谢乡亲和平计划，咱马上再会，感谢，多谢，感谢，多谢，谢谢。